哇，我们欢迎我们可爱的小宝贝们上场哦。哎，刚刚是纯跳舞、纯唱歌哈，现在有带乐、带道具哦，来给我们看看什么道具哈。小可爱们呢，要为我们带来乐器的合奏，曲目是《顽皮熊》。小兔班的小朋友们为我们带来顽皮熊的演出，谢谢。